出了整理，那特别注意就是说哈，Google API 的这个部分呢，它的麻烦的地方就是说，你每一次只要换一部电脑之后，你就要重新申请一下一次 API key。所以哈，你如果要看到地图的话，你这个 API key 哈没有重新申请，那你看到的就是一个白一格一格的画面，有没有？如果你上个礼拜的那个 API key 你把它 run 起来，基本上也是会看不到的。我们来试试看，如果我这一台哦，在没有换那个 API key 的情况底下，比如说我们上个礼拜这个 map dash 一，看看我把它执行起来。那如果说哈，基本上它换一部电脑之后，你就要重新申请。如果没有重新申请的话，那你看到的就不会是正确的这个画面啊，正确的画面。那这个是 Google 比较麻烦的地方。那当然，因为它的这个 Google Map 目前是免费使用的哦，所以。它免费当然是免费，可是呢，如果说你在免费的情形底下呢，还是要做一个认证的动作。那这个认证的方式的话，非常的琐碎啊，蛮琐碎的。光要申请一个 API key 啊，真的就非常的麻烦。而且另外有一点就是说呢，这边有这个连接哈，你们在那个书上提供的那个连接其实是错误的啊。除了书上提供的连接之外啊，你们在网络上面搜寻。因为它这个地方，网络它提供的那个连接啊，其实是有问题的啊，有问题的。它这个连接申请，哎，它这个连接 API key 申请连接在Google 你会找不到这个连接啊。那除了书上提供之外呢，你们在网络上找的也会那给的那个连接也会是错误的哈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地方，你会发现有没有？这个时候啊，地图啊不会正确显示，因为 API key 不正确。那我们要怎么样申请 API key 啊？原则上我把重点再跟各位做一个快速的复习。第一个，你确定一下你们这个 API 的版本，所以你要先确认一下你的这个喜好设定里面呢，你的 Android 里面有没有 API。那当然哈，像 API，我建议是用10的。不过最近又发现一个问题，好像有一些功能哦，没有在新的版本上面也 run 不出来。不过暂时相容性比较好是10，我们先用这个10的版本，2.33的版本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你的模拟器里面确定也是一定要有 Google API 的版本，这第二个。第三个就是说呢，我们要让它能够 run 起来的话，我要先知道什么？知道我们的那个这个 debug 这个有一个叫做debug。Key Store 的路径，这个 Debug Key Store 特别注意哦。你如果说专案没